他是黑人，至少我们能帮他伸张你做不到的正义。还有南，你有今天！打得好！想想你的阿美，想想他做的那些事儿。 你知道吗？韩永南非法开采矿洞已经挖到了这里，你只要随便向下挖3尺，就可以挖穿。哦，你不知道？看看，你一个县令，居然连这都不知道。王董，把刀放下，我会治他的罪的。治罪？ 拿什么治罪？证据呢？他没有杀任何人，那两个花娘是我杀的。王东，把刀放下！我现在已经找到他了，我会让他得到他应有的惩罚。你不能杀了他！王东，你想想他是怎么放了韩永南的？你信他还是信自己？杀了他你也犯罪，手里有刀就能复仇。 王东，王东，王东，把刀放下，韩永南会得到他应有的惩罚的。你别犯傻！你总是这么顽固吗？我本来以为你还有点辙子的。王东，你杀了他，你也就变成杀人犯了，你也会受到律法的制裁的。 你是官儿，你有的是办法。我们老百姓没有办法，就活该看着亲人被害吗？这公平吗？他是好人，他帮过我。听见了吗？他需要我，他需要我们。如果官府都占不分好赖，那还不如黑夜。只要加入他们，他们还会替我们除掉那些害我们的人。你们他妈胡说！谁告诉你这些的？ 黑眼就是比你们强，别听他的，他是黑眼。至少我们能帮他伸张你做不到的正义。杨武东，别动手，你时间不多了。
Jimmy!